大学学历测验的成绩是2月27日来公布。今仔日大考中心就开会来审议一寡违规的事件，拢总有437件，拢是伫作答的纸顶头写一寡和考试无关系的物件。这种案例就会扣1级分。也若上侪人违规的，就是考生无照这个规定，伫考试卷顶头签完整的名姓，这嘛同款是扣1级分。 担纸顶悬写满英文字，搁画哆啦 A 梦甲其他红仔图。但年大学考试拢有学生伫考试单写一寡甲答案完全无关系的文字，或者是符号。今年就有437件。扣减的1级分的方式，好，我们就通过这个案，好吗？ 伫考试单画图，大考中心审议决定要扣迄科1级分。若无照证件来考试的，今年有228件，而且证件嘛无伫考试结束进前送到位，扣迄科1级分。毋过另外有2个学生前一个考试都无照证件，煞一直到后一个考试，监视人员才发现。国中的时候，他被告知违规，所以他马上送来。所以假设英文的时候，监视老师就跟他讲说，你有违规。 他马上送来的话，说不定英文就不会扣，那国中也不会扣，所以这个地方监视老师是不是也有一点责任？委员认为这是监视人员的疏失，决议讲被加这2个学生扣分。若考试的时阵啉水、无树灵糖的有59件，是扣迄科1级分。违规上侪共款是无照规定伫签名栏顶悬签名，有1373件。不过和去年比起来有好淡薄，是减306件。 一张图胜过千言万语，也能够比较能够吸引学生的注意。大考中心表示，今年违规的形态真多元，不过主要的情形和过去同款。未来会继续以图片来提醒学生，嘛伫咧培训监视人员时阵，都加强提醒甲训练。记者林晓慧、沈志明台北报道。